我是胡星云，我是龚子莹。我们现在在 rehearsal Randolph Academy 的新作品《If We Were Birds》by Aaron Shields， 是4月2号到6号8点钟，6号2点和8点钟都有。然后这部作品就是除了英文之外，因为它牵扯到各国战争的语言，所以它有放很多不同语言跟国家文化乐器的元素，所以希望你有空可以来看。对，如果你住在around Toronto GTA area， 来看我们的表演。对，4月2号到6号，谢谢，再见。